国军战犯卫立煌为何1955年突然回大陆？1949年1月1日，人民日报发表国民党头等战犯名单，卫立煌名列其中。他长叹一声说，我有救了，蒋介石曾两次派人游说卫去台湾或者去国外，均遭到拒绝。卫郑重地说，我是一个中国人，我将来一定回到新中国，等等再说吧。卫立煌1897年2月到1960年1月，国民党陆军二级上将。资料图，他曾是孙中山的警卫，后又成为蒋介石剿共的干将。他既为蒋介石立下赫赫战功，又敢于和他唱对台戏。他在抗战中虽创下辉煌战绩，胜利后却被解除了兵权。在辽沈战役中，他暗作内应，配合了解放军的战略进攻，事后却成了中共公布的战犯。蒋介石下野后，他逃到香港隐居。1955年初却突然返回大陆，这就是国民党爱国将领卫立煌曲折而传奇的一生。卫立煌与立煌县。1897年卫立煌出生于安徽省合肥市卫阳村，青年时期投身航母，在孙中山的广州大本营担任警卫，因机灵能干，由一名普通士兵而逐步提升为中级军官。北伐战争时期，他历任国民革命军团长、旅长、副师长等职务。1925年孙中山逝世，蒋介石利用各种政治手段打击政敌，笼络人才，蒋极力宣扬自己勇封建上保驾孙中山的功绩，把自己标榜为总理卫靖事业的接班人。那时思想单纯的卫立煌受到蒋介石的迷惑，遂投靠其麾下，追随蒋东征北伐，成为他手下一员。能打硬仗的骁将蒋介石被叛革命后，他也跟着走上反共的道路。1930年卫立煌奉蒋介石之命，在蚌埠组建第45师。918、128事变相继爆发后，卫部因参与沪杭线警戒扩编为第14军。卫立煌后来成为蒋介石嫡系部队的重要力量，在对红军的围剿和对福建事变的镇压中立下了汗马功劳。1932年7月蒋介石发动了对红军的围剿，卫立煌被派为中陆军第6纵队指挥官，进攻鄂豫皖革命根据地。由于中共当时被王明左倾机会主义路线所统治，又由于张国焘的错误指导，第四方面军指挥机关先是盲目轻敌，在敌人大举进攻后又惊慌失措，指挥主力仓皇西撤，于是卫立煌率军趁虚而入，八月间占领了鄂豫皖边区的军政中心金家寨。为了嘉奖卫立煌的功劳，鼓励其他剿共部队的士气，蒋介石除奖给卫立煌以巨额金钱以外，还由国民党政府颁布命令，在大别山中地跨鄂豫皖三省之间三不管的险要城镇金家寨建立一个新的县制，用卫立煌的名字命名为立煌县，蒋以手下将领的名字命名为县名的只有两例，一个是所谓金福县，即刘氏字金福的字，另一个就是卫立煌。蒋介石此举既鼓舞了士气，也明确地将卫立煌推到了反共反人民的立场。卫立煌部队占领金家寨后，到处搜捕苏区干部、赤卫队员和红军家属，镇压农会积极分子，保护封建地主搞反共倒算，一时造成苏区的白色恐怖。1933年11月，李济深、陈明书、蒋光鼐、蔡廷锴领导的19路军在福建成立了中华共和国人民革命政府，高举反蒋抗日的旗帜，和红军签订了停战协定。蒋介石十分恐慌，忙派卫立煌、张治中、蒋鼎文担任三路总指挥，分兵向福州进军。卫立煌行动迅速，很快抵达福建北部，对19路军形成夹击之势。刚刚成立不到百日的人民革命政府，由于内部不团结，许多事情还没有商定就宣告夭折了。卫立煌为了截断19路军经泉州退人广东的道路，又迅速行军隐蔽地绕到闽江以南进行阻击。卫立煌在这一内战中又替蒋介石出了大力，受奖后赏他当上了国民党中央执行委员、幕府领袖。卫立煌虽因战功卓著而名列五虎将之一，但他一非蒋氏同乡，二非黄埔军校学生，蒋氏对他心存间隙，二人并非亲密无间。
卫立煌对蒋用人为亲，凡是以个人私利当先多有不满，而蒋对卫这匹动不动就发脾气难以驯服的悍马也是一肚子气，二人时不时发生摩擦。早在北伐时，二人就产生过矛盾。1925年蒋介石借廖仲恺一案逼走卫的上级许崇智，许的粤军被改编为国民军第一军。卫立煌由旅长降为团长，心生不满，他对许崇智怀有感情，一有机会总想见许，但蒋阻止他俩往来。卫曾对手下亲信说，如果有兵力在手，非把不讲信义的蒋介石搞垮不可。1933年10月蒋介石发动对红军的第五次围剿，任命卫立煌为第一纵队指挥官，虽处于最前线，但位居小委员长，陈诚之下他甚为恼火，一气之下回了南京。别人问他原因，他言道仗打赢了全是别人的功劳，输了全是自己的责任。卫也不想把事情闹大，称病住院，探视者络绎不绝。蒋虽有意追究卫的责任，后来也只有不了了之。镇压福建事变，卫立煌居功至伟，但事后蒋却把福建省主席一职给了陈仪，省主席一职被视为受蒋重用的标志。顾祝同与卫立煌资历相当，早在1930年顾就当上了江苏省主席，而卫却始终与此无缘，对于蒋始终不信任，自己不予重用，卫心中很沮丧。1941年底，卫去重庆开会，除夕夜蒋介石设家宴款客，请柬送到卫的住处，卫已签名准备赴宴，但却性子一发作，临时改变主意不去了，只打了个电话告知蒋的秘书，说他要去宋庆龄处赴宴。晚宴原定14人，因为缺席而变成13人，蒋认为13数不吉利，临时拉了秘书凑数。事后蒋介石在很多场合谈起此事，说卫立煌狂妄自大，目无领袖，不给他面子。卫知道后也不去道歉，延安之行，卫立煌有爱国心，对日作战更是坚决。正是在艰苦的抗战中，卫立煌重新认识了共产党、八路军，而其中1938年4月延安之行成了他思想转变的关键。抗战爆发后，蒋介石任命卫立煌为第二战区副司令长官、二战区前敌总指挥，令其率军开赴山西。蒋这样做目的有三：其一，在全国抗战大形势下派善打硬仗的卫立煌到华北前线抗日，以捞取领导全国抗日的名声和地位；其二，卫立煌是反共出了名的，调他进山西可以监视、钳制甚至消灭驻山西的八路军，并可与西北胡宗南部队遥相呼应，包围封锁以致进攻陕甘宁边区。蒋认为，以卫立煌的反共历史，他不会同共产党妥协合作，同时中共也不会信任卫立煌，因而不会有国民党军被中共统战之虑。其三，蒋还想在阎老西的地盘插上一只脚，以图逐步占有山西，这是蒋的主观意图。至于卫本人的思想状况如何，他并不摸底。平型关大捷八路军，打破日军不可战胜的神话，使卫立煌对这支装备落后的军队刮目相看。新口战役，八路军129师火烧阳明堡飞机场，有力的配合国民党正面战场，八路军的山地游击战机动灵活，有效的消灭敌人有生力量，更使卫佩服不已。战役前后，卫立煌在太原临汾几次会见周恩来，相互开诚布公地交换了各自的观点，他受周恩来影响很深，这是他思想转变的一个契机。周恩来去武汉后，朱德总司令负责和卫接触联系。朱德这位辛亥革命的老将，赫赫有名的总司令，以忠厚长者的风度和亲切、诚恳、谦虚、热情的态度与卫长谈，给他留下了极其深刻的印象，这是引导他乐于和八路军接近，并使其改变对共产党看法的第二个人。作为来延安的高级客人，卫受到热情接待，卫对八路军以战地服务团的工作方式，对部队进行宣传鼓动和政治思想教育的做法十分赞赏，决定学习八路军的经验，在自己的部队里
成立这种政治工作的组织，以提高官兵的士气与战斗力。后来，他向八路军要了一名战地记者赵荣生，地下党员来做他的秘书。赵在他身边起到了帮助为政治上进步的作用。卫立煌参观延安抗大及其他地方，他看到抗大以至整个延安的官兵一致，军民一致，平等互助团结的同志式的关系，看到所有生气勃勃奋发向上的事物的时候，都感到非常新鲜，敬佩他受到气氛感染，发表演讲表示今后要继续和八路军亲密合作，向八路军学习，和八路军一道坚持华北抗战，绝不退过黄河，反对投降妥协，反对仓皇失措退却逃跑，收复一切失地。如果说卫立煌在来延安之前经过周恩来、朱德的细致耐心的思想工作，思想已经有了接近共产党、八路军的萌芽，那么延安之行后，他的思想就更前进了一大步。延安之行后，卫立煌有了许多不同寻常的表现。在西安，他以第二战区副司令长官的名义批发给十八集团军。1937年9月11日后，八路军的新番号、上百万发子弹和手榴弹等军用物资给予共产党以有力支援。他学习研究延安出版的书籍，研读毛泽东论持久战，增强了抗战必胜信念。他大胆吸取延安抗大的学生到他的部队中来，消极应付和拒绝蒋介石发动的第三次反共高潮的内战命令，相机行事。抗战期间，卫立煌率部转战山西、滇西等地，立下赫赫战功。史迪威在回忆录中称，卫立煌是国民党军队中最能干的将领。美国出版的《中国人民大词典》也称他为常胜将军，这种殊荣在国民党军人中实属罕见。但蒋介石对卫在抗战中的表现却不甚满意，对他在山西作战时与八路军的密切关系已有所察觉，所以抗战胜利后借口让他考察欧美，解除了他的兵权。1947年底，国民党军在东北屡遭惨败，蒋介石打电话给正在法国的卫立煌，令其回国担任东北剿总总司令，卫不知该怎么办才好，通过苏联驻法大使馆打电报同中共中央商量，中央给了比较灵活的复电，让他相机行事。他还通过留法左派学生领袖汪德昭向中共中央发电说，为了尽快结束中国内战，我愿意在自己力所能及的范围内力求与中共合作，因个人环境关系希望绝对保守秘密。蒋介石本希望借助卫立煌的军事才能和威望挽救东北败局，但他根本没有料到卫立煌已经不是原来的卫立煌了。在抗战中，他就曾保证以后再也不打共产党，甚至曾秘密提出要求加入中国共产党。考虑到抗战大局和国共两党的关系，当时中央委婉的转告，卫到哪里都能为人民做事，不一定非要加入共产党。卫立煌到东北后集中兵力固守要点，不管各地如何告急，不管蒋介石如何一再电令其派兵解围，他总是驻守原地拒不出战，同时收揽人心，整修攻势。他的貌似积极备战颇能掩入耳目，他常对周围人说，共军擅长围城打援，我们绝不能轻举妄动中其缺套，只有积蓄力量固守沈阳以待时局变化。他的这种静待时机的僵持状况一直持续到辽沈战役开始。战役打响后，蒋介石让卫出辽西解锦州之围，卫却借口沈阳只能固守以自保，而不执行蒋的命令，同时强令手下要稳扎稳打，不要做无意的牺牲。对于廖耀湘装甲兵团的燃料弹药供应不准超过一星期，造成行动迟缓的廖耀湘兵团全部被歼。战后国民党在总结辽沈战役失败原因时，认为东北之失陷基于锦州之失守，由于沈阳援兵久而不至沈援之不能速达，在于卫立煌之不能及时奉行命令。卫立煌疑无容积达13日之久，古今中外除非作乱造星星，否则断未见有此种不受节制之将领。内战中，卫立煌在力所能及的范围内尽一切可能按兵不动，并利用其地位
造成影响，即使东北高级将领们无所适从，也使蒋介石的战略计划泡汤。在战争关键时期，配合了人民解放军的战略进攻战犯，回归辽沈战役结束后，卫立煌逃回南京，被蒋介石下令扣押软禁起来。通过内战，卫对蒋彻底失去了信心，卫本来在蒋嫡系中并不得已征战多年，却没有自己的地盘，自己军队又被肢解的七零八落，到头来仍是光杆司令一个。同时他也意识到心狠手辣的蒋恐在不久对他不利，准备逃往外国避难。1949年初，蒋介石被李宗仁、白崇禧逼下台以后，卫立煌趁机逃出南京隐居香港，但国民党特务并没放过他。1949年1月1日，人民日报发表国民党头等战犯名单，卫立煌名列其中。他长叹一声说，我有救了。蒋介石曾两次派人游说卫去台湾或者去国外，均遭到拒绝。卫郑重地说，我是一个中国人，我将来一定回到新中国，等等再说吧。卫立煌并没有因为自己名列战犯而对中共的统战政策失去信任，正是由于自抗战以来多次与共产党人接触，深知其统战政策的真诚与伟大，故而仍于新中国成立的喜庆日子里，不顾国民党特务的监视，从香港向北京发出热情洋溢的贺电。北京毛主席先生英明领导，人民革命族获辉煌胜利，从此全中华人民得到伟大领袖，新中国富强，有望举世欢腾鼓舞，竭诚拥护。黄向往中心尤为雀跃万丈，敬电时贺朱副主席、周总理，请代身贺陈。卫立煌1949年10月3日从电文的措辞可以看出卫立煌的诚挚心情。1955年3月，卫立煌在中共的热情欢迎、周密安排下，终于回到大陆，并发布告台湾袍泽朋友书，用锋利的言辞有力地揭露蒋介石背叛孙中山先生的三民主义、卖国求荣、鱼肉百姓、排斥异己的种种罪恶，热切号召爱国的国民党将领起义回来，在当时起了很大的作用。这标志着卫立煌的思想转变又发展到一个新的阶段。从1938年4月访问延安到1955年3月毅然回归祖国，中间相隔17年时间。这17年间，卫立煌经过反复的实践与认识，终于找到了正确的道路。1960年1月17日零时40分，卫立煌在北京病逝，终年64岁。逝世前担任的职务是国防委员会副主席、全国人民代表大会代表、政协全国委员会常务委员和民革中央委员。回到大陆后的五年里，为社会主义建设事业和统一大业做出了应有的贡献。